大飛航天下啱啱好喺德國之星嗰度睇咗段報道，係26分鐘之前嘅，就係中國人眼中嘅國際安全形勢。根據清華大學嘅戰略與安全研究中心嘅一項民調，近半數，即係 49.8%， 其實即係等於 50% 嘅受訪者認為當今世界係安全嘅。近四成的受访者认为在当前国际环境中中国是安全的。近七成人认为中国的安全状况正在改善，并在未来的五年持续下去。总体而言，学历越高对中国的国际处境安全感越低。在中国民众多种国际安全的顾虑当中，全球大流行病高居首位，国际势力介入台湾问题和中美对抗抗衡排第二。近四成人认为中美关系面临当前的困难，主要原因就是美国单方面的因素。近五成的受访者认为中美关系未来会有所改善的。绝大部分受访者认为美国对中国的安全影响程度最大，日本、俄罗斯和欧盟在后面。中国民众对俄罗斯的好感最高，约六成受访者对俄罗斯印象非常积极，比较积极有过半的受访者对美国和日本印象比较消极或者非常消极。那你就知道中国是几咁安全。呢份报道是清华大学的，当而家国际嘅形势急转直下，大量嘅失业人口，佢话俾你听，佢哋而家感受国际好安全，中国好安全。如果以军事层面系嘅，即系我都唔觉得未来会打一场大仗，未必会引发第三次世界大战。但是他这里即使你说他这个很有水分到了，因为大家要明白在中国要做这些这样的访问是相对艰难的。哪一个赤裸裸告诉你中国在世界不安全？没可能。那他们只会告诉你现在中美关系很恶劣，责任全在美方，嗱呢个咪标准答案咯。唔单止系咁，另外仲有一点，亦都透视咗中国人。佢话越高学历嘅人，佢觉得佢嘅安全感，尤其国际安全会越低。咁点解啊？一字咁浅，因为呢啲人读咗咁多书，虽然佢哋未必翻墙，未必留意，但系佢哋基本的认知是会比普通人高。其实大家要明白，当你要真真正正的国民教育、民粹教育、民族教育，最主要真正信奉你的这一套，就是一些相对学识比较少的。所以你见到习主席说，哎呀，中学生不用学英文的，这个不是必修科来的。那为什么马云都说了，如果你懂英文，它会令到你整个人生的看法都有所改变。学历越高，接触世界的资讯会越多，无论是翻墙啊，或者即使它看到 CCTV， 它都会有一个自己的想法的。那当然来到这里，这篇这样的报道已经很老实地告诉大家，中国某部分程度，第一惊，如果根据这一份这样的调查，中国人不愿意在这里讲他们的真正感受，即是他惊。第一点。第二点是什么？第二点当然就是讲大话。这两样东西都是差的。而第三样东西是什么？第三样东西就是你洗脑教育的成功。真正的小粉红，他们真的占这么大的比数。但是我们明白潜意识
是不同的。即是当日受西斯股在上高，个个话支持受西斯股，全部得把声音，突然间有一个人嗌反对，跟住受西斯股就结束佢嘅政坛嘅一生，连个生命都结束埋。你就要明白呢把系双刃剑。今时今日你话俾我听啊，连埋台海局势，中国喺国际上高好安全。咁當然啦，每一個人嘅認知唔同，而中美關係嘅惡劣，包括日本各方面嘅，都係錯在美國。嗱，呢個咪官方標準答案咯。俄羅斯係俄爹，結果親俄羅斯有六成人以上同俄羅斯嘅關係係相當啊，即係好嘅。佢哋唔記得咗400万平方公里嘅事，你話佢哋唔知啊？点都知嘅，全部知啊？未必，但系学历越高嘅人，佢哋越了解呢一样嘢。节目做到呢度，希望大家 like 追踪、share、订阅、课金睇广告，可以话加入会员同 Patreon，大表哥啲啦，希望得到大家支持，拜拜。